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雅教育部指导师，我是弟弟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线上课。接下来我们去了解一下南市风格人物识别案例。大家有没有看到这张图呢？它是分别有4个镜头，这4个镜头我们该如何去了解呢？来去看一下啊、有曲中直，这个是怎么看？它是看整体的人物的外轮廓，理解吗？好，那还有一个大中小，大中小是看什么？看整体人物的五官，五官分别有大中小。那我们去举例，鹿晗和梁朝伟，来看一下他的五官特征。鹿晗呢，他是眼睛和嘴巴偏小，它属于小量感。那梁朝伟呢，他是眼睛和嘴巴是偏中大的，所以他的一个整体的给你感觉呢，一个属于浪漫型，一个属于阳光时尚的那种感觉。那我们接下来去了解一下南市4大风格人物形象识别案例，分别有日系、韩系、嘻哈、商务。那我们去拆分呢，一个一个的去了解。OK， 接下来我们去了解一下嘻哈风格的人物板块形象。好，那我们去看一下它的年龄特征，年龄特征是属于18至25岁，还有一个人物形象着装特点，它是有重基础暗黑，然后一个多色彩搭配。那我们去看一下它的人物职业爱好，人物职业爱好呢，分别有舞蹈、滑板、纹身、摇滚和一个自由职业者。那我们再去了解一下发型表现力，发型表现力它给人的感觉呢，它是有狂野、张扬、个性、前卫、暗黑、潮酷和一个另类、叛逆、痞帅的那种感觉。来，我们去了解一下它的发型技术特点，分别有这4款发型。那我们去看一下，它是有哪几种呢？它是有线条、直线条和一个编发、汉人烫、脏片和一个不连接裁剪的，整体的给人家的感觉，对不对？你如果可以匹配这些技术特点，你就可以很快速的匹配好一款嘻哈风格的发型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去看一下日系风格。日系风格的人物年龄段，它是有跟嘻哈板块是一样的，都是18至25岁。它的人物的形态是身材偏小，肤色呢是偏白的。然后人物形状特点，它是有什么复古、拉美卡基，还有校园风、黑白色系。那我们去看一下职业与爱好，它是有摄影、漫画、音乐，对吧？还有一个学生和艺术家。好，那我们再看一下发型效果表现力，它给人的感觉，发型分别有青春、慵懒和一个活力、少年感、阳光，对不对？还有一个发型技术特点。发型技术特点呢，分别可以匹配到以上几款图片，它是有高层次圆形裁剪和一个不连接曲线条、外翻深细、中小型卷度。那我们如果你对这些东西都有了解、都有认知的话，会很快速的给你的客人匹配到这些发型以及人物的整体的感觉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再去看一下韩系风格，韩系风格，首先我们要去看一下这4张图。第一，它没有过多的卷度，它分别有20岁至30岁的人群可以接受。那我们再去看一下它的人物形象着装特点，它是有什么中性、休闲正装，还有一些冷灰色，宽松的衣服，是不是这样子？那还有一个职业爱好，职业爱好呢，这个就比较多，是不是有明星啊、网红啊、博主啊之类的，对不对？还有模特，都是会比较喜欢韩式风格的一些发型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去看一下它的发型表现力。发型表现力呢，它是给人的感觉呢是有高冷、中性、偶像感、含蓄和亲属简约的那种感觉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再去看一下发型技术特点。发型技术特点呢，它不需要有高层次，不需要有很薄的一个发型的感觉，它是给人有什么方形裁剪，有整骨连接、低层次 C 型纹理，还有一个后鬓角和后部堆积，以及什么括号刘海，是不是这样子？那我们再去看一下商务风格。商务风格呢，它是一个年龄段是30岁以上的，看着会比较高领的，比较有层次的人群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它的人物形
人物形状不是形象着装特点，嘴瓢了啊，然后呢，它是有你看，普遍有正装，对不对？然后有干净为主，不会就是穿着特别花，哎，我不能穿个红色，那我也不能穿个绿色，对不对？就是给人的感觉就是比较干净，比较有深色的，对不对？那人物、职业与爱好。这种人群呢，一般呢都是高等人群，他是什么？老师、律师、高管、国企单位、人力资源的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对不对？还有一个发型表现力，发型表现力呢，给人的感觉呢，第一，干净，以干净为主，还有阳光，复古、绅士，对不对？看起来呢，给你的感觉，发型表现力呢，很稳重，不会就是说特别张扬、特别个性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好，以上呢是我们男士4大风格内容。如果你对这些发型都有一一了解的情况下，你会在门店给客户会很精准、快速的匹配好风格发型。接下来我们进入实操板块。